来回顾一下第三回合的比赛，不过第三回合的比赛打到后面真的是有够表示我在玩《暗黑破坏神三》，又关我的什么事？我一开始真的又是那个狂战士过去哦，吓到了。对，又是一个侦查不利哦。那其实现在神主在通常在盖水晶的时候，都会希望狂战士或追猎先一点压力，让断你的侦查。那虫族就真的要多留意这一块。那尤其是这种直接攀飞塘，你又不下地刺的，根本就是在跟人家招手说来打我，来打我，就人家再来打你了。对，结果就陷入一个大猎，那最后其实就是各种虐。对，是。好，那现在呢是橘子熊2-1拼牌了。乐生钢铁面临这个赛末点，再度推出了主将啊辉出来挡这个赛末点。而至于呢橘子熊的 Sam 哇，这边也上场了。哇，所以 Sam 说摸一盖再一次，哦，上诉啦。地图是夏库布拉斯高原。对，我们现在屏幕上看到11点钟方向，那这个是我们橘子熊的 Sam， 红色的虫族。那再来到是5点钟方向，那这是我们乐生钢铁人的灰蓝色的神族。哇，在今晚的第一回合呢，就是 Sam 呢输给了灰。那当时呢，这个输了那一个回合之后，也导致了在本赛季他，就算接下来全赢了，也无法到达90%胜率的，最好就是89.3%胜率而已的。一定是很想要报仇的。那其实在，Sam 呢是电竞5年呢，这个赛季才进到台湾电子竞技联盟的嘛，哦，那其中呢，他在前面3场初赛3连胜啊，赢了 Apple， 赢了 Ball， 赢了灰之后，就连输给灰2场啊，在去年的8月28号，当时呢灰还隐形眼镜破掉，还去医院急诊的嘛，对，然后临时还赶快送医院，然后再赶回来，结果连赢2场哦，这个赢了 Sam。所以 Sam 呢，其实他这个2连败就那么一次而已，哦，他从来就再也没有2连败过了，就那一场是直接2场输给了灰。我这个两位选手对战呢，变成呢Sam 是6胜4败了，今晚赢的终止了对战 Sam 的5连败。我这一次他这个 Sam 应该也会提防的啦，对，这一次应该会小心的。对啊。但是有时候那种进攻还是会来的，就是突如其来。哦，对，那这个考验虫族的纪律性。那其实Sam的纪律性一直以来都很好。对，所以其实真的就是要看一下这场的一个打法。啊，这边哇，王守已经看到对方的冶炼厂已经完成。哦，放下3矿。这个位置比较特别哦，是比较偏前面的。我们不是正常的一个8点钟方向，因为他放那个位置，现在刚刚一直追着他，对，他被迫走来，一直黏着我，对，可能盖不了一个八苦一个回头，对，然后对方追不上，他就可以安心的放下珠宝，但是位置就比较偏了一点。哎，然后现在这个是橘子熊的一个赛幕点了哈，同时呢，前面也提到过了，如果乐生钢铁的星海这场输的话，也是跟他们的 SF 跟跑跑团队一样，就是等于放假了哈。因为就算是下半季的冠军赛是华裔又打败橘子，那华裔就包办上下半季冠军嘛，只要有2队哦来打一个挑战赛，有年度胜率呢，这个等于第二、第三的，或者是说没有拿到冠军赛门票、年度胜率最好的另外2队哈。对，那因为乐生这场要是输的话，他们的年度胜率是。接下来就算全赢也无法追上耀月太阳神了，所以也失去了这个最后可以打挑战赛的机会。所以这个赛末点就看看灰了，虽然要遇到 Sam， 对，哎呦，这边1天2胜胜，对啊， Sam 是3矿下下去了，对，2矿3矿一样是连下的一个状况，嗯。就是补工兵了，两边都开始补工兵，疯狂的补工兵。是，哎，不过星海的下半季冠军赛是7月1号，对不对？是先打 SNK， 应该是先 SNK，就6月30号礼拜六，就是整个例行赛结束之后的，在下个礼拜就要打了。对，那也会届时我们未来电视网也会为大家做现场直播哦，就跟大家跨夜了，因为是打7战4胜。对对，很有可能。啊，跨夜，对，一样是晚上8点预定，那2天应该还是有直播哈。
就现在预定6月30号以及7月1号，一天打 SF 跟跑跑卡丁车，一天打星海的下半级冠军赛。然后这边在升一公了，是 F 啊，灰这边已经在升一公了，对，还有空间这边也正在升级。那年度总冠军赛应该已经是确定在7月21号跟22号到高雄去。蝗虫被追屁股打，蝗虫表示武志已经升级变快了吗？快一点点，其实就是他这样被打，他还是觉得他已经飞很慢。对，但其实他变快，对于虫族玩家来讲都觉得就是很感谢哦，对，很知福惜福啊。这是因为要庆祝虫族之心快出了，虫群之心的。对，应该有段时间了。好，远方进化室还有蟑螂繁殖场。所以灰的这一个回合的打法跟他前面那打赢 Sen 呢，开局有不一样吗？有，其实战术选择是不一样的哦。那这一场选择的是机械制造厂要选择传输人境的一个空投，对，那同时放下目光议会升级闪现，应该是升闪现科技啦。对，那应该是一个空投之后，然后再看情况看要开关选择会做一个进攻，不一定。那一开始的空投上会很关键。要看Sen这边会不会发现哦，刚刚王总好像是没有留意到这一块。哦，有看到机械制造厂。嗯哼。又是跟上一个回合不一样。来了，哇，带了两只，一只狂狮，一只追猎，还有两只的哨兵，就是一个混搭风，然后还空投了。看哪一个点呢？有三个矿区。Sen 这边的，其实 Sen 的机器形象做得非常好。我们看到四周除了瞭望台之外，王虫和异化虫其实摆的位置都其实还都相当不错，应该是都可以面面俱到。对，但是还是因为数量的关系，所以其实如果稍微绕一下，像这个位地方，哎啊，被看到了。对，如果你再绕远一点就不会被看到。但是好被看到就杀了灭口了，看到就把你杀了。对，但是情报已经传递回去了。对。杀人灭口。那这边的话，Sen也知道对方一个空投部队应该要拉回家，准备要做一个防守了。毕竟数量，王虫数量什么还是有限的，有些死角了哈。对，视线的死角。我刚刚空投下来了，过来救。现在这边应该是会选择带起来走的，就没办法哦，这样子一个防守是你没有办法做到，没有办法进攻的。结果是狂战士。没有再起来，开恋战被砍了。对，这感觉是转闪现追猎配不朽的一个进攻。这一波的空投完之后，应该是一个打一波的感觉了。兵营的数量已经补到了8个。好，这边的话再走，然后到了虫胎的边缘。哎呦，不出虫胎，Sen的部队啊。对，不出虫胎，持续往前压，其实对于虫族来讲，家里面在补经济会来得更顺畅。哎，那当然，现在他已经没有选择要补经济，选择抱的是异化虫，而且要转飞塔。沿着蓝波异化虫往前冲。对，看到两只不朽，应该知道灰想要干嘛了，因为灰的这个战术对于Sen来讲应该不陌生了。对，应该是很常遇到的一个战术，这是一个人进空投之后转双框一波，蹦蹦哥一波，来了。两只不朽，对，还有第三只是要从家里面努力的赶路过来，那家里面要小心被遛狗来了，拖时间的一个遛狗做得非常到位，好，一边进去，现在转兵来不及，而且哇，这只不朽表示我是拿出来打蟑螂的，不朽说我应该跟前面的两只一起，对，我今天是落队了，为什么不等我？哇，立场歪了，钻进去了，关键时刻灰。是啊，这个小失误，对，歪了，有洞啊。追猎表示有，追猎害怕。哎，那这个时间点已经被拖过去了。我们看到家里面的对方炮，对，第四已经盖了大量的第四，家里面的部队现在要再出门就会有困难喽。飞塘来骚扰，灰的部队在这边。他们刚刚在等那个不朽嘛，结果他不会来了。对，他不会来了，不会来了，好感伤哦。对啊，他再也不会来了。哎，这边选择没有回救，对，这个选择是不得已的哦，没办法回救，我们回救就输了，回救就完全不会有进攻的机会。那这个情况下，只能选择硬冲。
那现在这等于说变成一个换家啦，但是要不要换还是要看圣哈，圣家里面的弟子很多啊。文是想换家啦，因为他已经无法顾自己的家了，所以想要去抢圣的家。说换就换，我讨厌虫王哦。对，那圣说，我第一次说不能换的。对，我第一次说话哦。哇，现在这个立场虽然很多，但是我们看到第四项真的太多，上面大概刚刚我看到差了9到10分第四，而且加油，空兵，空兵好多，空兵奋勇杀敌，对，所有的追猎死光，挥打出了狙击。结果是 Sen 啊报仇成功，同时也帮助橘子熊拿下了这个赛末点。所以橘子熊队呢，这场比赛是以3-1啊、击败了乐生钢铁人。哈，那同时呢，也是确定了乐生钢铁呢，本季啊再怎么样也无法哈、哦，也无法去打季后挑战赛了。橘子熊这场比赛赢下来，取得了4连胜，而乐生钢铁吞下了一个4连败了。最后一个回合还是请这个赛评设备帮我们做一个简短的总结。对，其实一个战术的选择、啊，那我们选择人进空投转一波的一个战术、嗯。那我觉得Sen那边的应对是完全到位的。对，我们选择转出后面的部队，其实那一波的溜蟑螂和异化虫是最关键的、嗯。那再来最后就是飞航过去的时机点，其实就让我讲灰没有机会了，只能选择硬换。是，对。好，那这个Sen呢，他要出门前，然后一定会把家里顾好、哦，所以他的地刺很多，那个其实是已经算准的，就在等你了。而且哦，男女老幼、工兵通通。抓出来就硬是要守住好家，对、哦，守住了这个赛末点，拿下这个赛末点。而据在明天6月10号礼拜天晚上的8点，我来娱乐台呢为您预定呢现场直播，8点现场直播的比赛是耀月太阳神对上的是华裔 Spider， 另外星海争霸二则是华裔 Spider 对上的耀月太阳神啊。哦，也是这两个战队的，应该说两个队伍的3个战队啊，明天也是同时要出赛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转播到这边要完全的告一个段落，非常谢谢我们的赛事讲评收贝，谢谢展元，同时也非常感谢观众朋友的收看，我是徐展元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